交通部公布上届新的车路交通事项统计，这1月到4月有133000外件呢。其中4月这一个月的交通事故死亡人数，比去年同期间减少。不过，这过路人的死亡却是增加47.6%，主要原因就是民众过车路都用撞的，或者是有人伫咧飞手机啊。今年第3季也会开始加强处理。另外，讲到这轿车、奥多拜无要让过路人的罚金，即马会加倍，而且后礼拜就要开始啊。交通事故伫国内是常常出现，全部无时就传出互人遗憾的事件。根据交通部最新的统计，今年1月到4月的交通事故，总是133972件，造成1039个人死亡，179900外人受伤，比去年同期是增加62个人死亡，增加16100外个人受伤。另外4月交通事故死亡的是台中加上多，过路人死亡是桃园加上多，啉酒赛车死亡台南加上多。以现在我们停让行人的措施，包括从6月30号这么严格的规定哈，事实上你用专用时项，事实上是反而是可以解决车流的这个问题哈。另外，今年4月过路人事故死亡的有31个，比去年同期是增加10个，大大增加47.6%。另外，1月到4月死亡有134个，嘛比去年同期是增加12个，成中9.8%。虽然讲交通部和警方3月底已经联手要推动无让行人相关罚3600，而且加强处理，但过路人死亡4月点都增加。加强行人要遵守规定，比如说你走路的时候要专心，不要滑手机，不要随意的穿越马路。我们也会加强有关汽车停让行人的宣导。事实上，为了改善过路人地狱这个歹名声，行政执行司法人分署嘛，把赛车无让行人的交通违规案件列作专案嘛优先执行。分署目前受理的案子共有26件，大部分违规的地点都在北部。只有2件在花东地区。交通部表示讲，经过分析，真侪事故嘛是过路人本身造成的。第3季开始嘛会加强执法，除了汽机车无让行人，嘛会甲过路人的违规列作重点，罚款会对3600提悬到6000，搁会参加道安讲习，拜5就会上路。他过路人一定要特别注意。记者综合报道。